10月10日，我国前首相宣布解散国会，这意味着在今年结束前，我们将迎来第15届全国大选。那今天我们就来考察看看现在的年轻人啊，对大选以及政党知识了解多少？请问你们知道哪一个是行动党的党标吗？这个 DAP 行动党。不是很清楚。你很好，对啊，你是对啊，行动党是这个。而行动党的党标呢是这个火箭 DAP， 行动党的党标是这个火箭，我们称之为火箭。好，那请问你们知道哪一个是马华的党标吗？Barisan National， 其实马华是这个，而Barisan National 呢是一个联盟，对，就是Alliance， 然后有很多党在里面，而马华是他其中的一个成员党。这个是公正党的党标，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蓝眼，而马华的党标呢应该是这个才对。然后如果你们是公正党跟Adilan的 supporter， 请问你们要选哪一个 logo？ 不懂，这个。是不是哦，公正党是这个蓝眼哦，蓝眼这个确定，对，非常确定，对啊，对，他是公正党的一个党标，是阿杰拉，他的代表人物就是安华、哦、对安华。那我想请问，如果你在看到一张选票的时候，你要怎样去投票呢？是打叉、打勾、画圆圈，还是涂颜色？打勾。你们认为是打勾？你觉得是打勾？我还不确定，因为我没有看过那个纸，也什么都没有看过。错了。如果你要是也不是涂颜色，是打叉，是在你要选的那个候选人那边打一个叉，就代表你要选他。打叉哦。打叉，对，是要打叉。很好，你知道他是打叉。OK， 学过，很好，非常的好。你们知道这四位政治人物他们分别是谁吗？你们都不知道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OK。林冠宇是火箭的，这个是教育局前教育局部长。对，前教育部部长。这个我忘记了，可是我知道他。他是什么党的？这个的成员党啦，马华。因为马华是 under 在那个国政里面的，很好。他叫魏家祥，是如今是如今马华的党魁，就是一个党里面最大的那个啦， okay。 党魁。而这位呢，你刚刚讲对了，是前教育部部长张念群。张念群啊，他是行动党的 DAP 的。Okay。 然后这个你也知道咯，林冠宁、DAP 的党魁。然后这位呢是马，也对，也是马华的，他也是教育部副部长。姓马是还是？不，他姓张。张胜文。张胜文，你刚刚讲的那个是马志宇。对。根据采访结果来看呀，手头族们仍需对大选以及各党派有更深入的了解。我相信在经过这次的采访后，他们对相关知识能有更深一步的理解，也期望新一代的选民们能履行身为公民的义务，在投票日当日投出手上神圣的一票。